你不是也想看那个打铁花表演吗？这次错过了，下次都不知道要什么时候了。哎，公子，您看看。阿洛，这个很衬你，你喜欢吗？哎呀，这位公子好眼力，这是阴阳两刃匕首，哎，可以暗动宝石，红色见血封喉，蓝色刀刃可收回，只要5两银子。这有什么稀罕的？哪有送女子匕首的？我很喜欢。哟，谢谢公子。二姐好兴致，刚还在被人追杀，现在就有闲情雅致在这里喝茶。今日多亏了弟媳，这杯我敬你。二姐刚刚为什么在那儿？我不是打算在京城开一家新酒楼，正巧看到这醉仙楼在出队，就把它盘了下来。本想着借着花灯节宣布易主的事情，没想到出了这样的事。出队？对，就在前2天吧。听说这老板娘要回乡嫁人。嫁人为何要把店铺出队？你好像很关心这位老板娘。只是觉得奇怪，问问罢了。说起来，你们大婚的时间定在什么时候了？山雨欲来，就定在1个月之后吧。朝夕的身体，我等不了这么久了。家主定会早日康复的。还有一件事，三少主刚回府，身上伤还未愈。若近日有人来探访，你做主就好。是。1个月后吧。什么？这么快？算起来，原本定的时间距现在还有近2月。如果是1个月，也不知我霓裳庄的凤冠和嫁衣能否赶得出来。嫁衣不是早已准备好吗？虽然弟媳穿着嫁衣闯入灵堂的事不失为美谈，但是毕竟是入过灵堂的嫁衣，还是换一件为好。不必了。你这是不想收下我的心意？自然不是。三弟也刚好可以一。
赵熙，你伤还未好，都怪我，我先送你回去。所以，那些刺客逃进了二姐的院子。是，但我却未听到院内有打斗之音。待属下再去细看时，刺客已无踪迹。你说，那些刺客当真是二姐安排的？他们想杀的是二姐，还是那位老板娘？属下不知道。那位的伤处理的怎么样了？伤？属下让他去泡药浴了。胡闹！时辰到了。玄清不知道你的伤，你自己还不知道吗？我来为你换药。难道你与你那位夫君也是这般相处吗？从前我受伤的时候，他也是这般哄我的。这是夫妻间的情趣，你不必理解。你只管做好你的表演。今天你表现得不错。情趣。在别人沐浴之时，就这般闯进来，也算是情趣。我敲门了。再说，如果我不闯进来，有些人的伤口就要溃烂了。我发现，你不说话的时候，更讨人喜欢。是吧，我的哑巴夫君？明日，我便教你怎么学他说话。听这副风格的人可真不少，我们都已经抓到13个了，都带去审了。不过最近我可能要避避风头，院子里那个侍卫耳朵灵得很，我好几次想潜进来，都差点被他抓住。审得如何了？他们口风倒是紧得很，不过您放心，不出3日，他们定然能招。3日。
杀！我操！陆上，那这些人，我从来不留无用之人，就送他们一程。是。那个人为什么对扶风阁如此在意？但这样看来，他似乎和顾府不是一起的。扶风阁当然他无需再清理了，近几日，你也不用在附近巡查。是。这几日倒是安静了不少，你也未见阁内有暗探潜入。未曾。倒是有人逗留在扶风阁外，那人轻功了得，属下一时间还未查到他的踪迹。自从我那位夫君来了之后，我倒是清醒了不少。看来我得去看看他。夫人昨日便是这般敲门的吗？夫人今日怎么来的这般早？昨日不是和夫君说过，要教夫君怎么说话吗？模仿一个人，除了最基本的样貌之外，就是观察。在最短的时间内掌握一个人的动作习惯、声音习惯、语言习惯。不过，你未曾见过朝夕，也只能从我的描述略知一二。换言之，与其他人接触的越少，才越安全。要这样。朝夕身体底子差，常人能触碰的热茶的温度，他无法触碰。所以接茶时要接托盘。这是第一课。喝完这杯茶，我教你怎么学他说话。原本想让你吹凉后缓慢前桌，你倒是会举一反三。夫人，
后再问。夫人，这是何意？没什么意思，只是夫君来的这几日，院中倒是安静了许多。我现在来教夫君怎么学朝夕说话吧。声音要轻，不要太沉。起唇要慢。这第一句，夫君不如叫声夫人来听听。夫人，不对，夫人，正是这般。你记得勤加练习。阿洛，若我当初并未因一心习武而放弃征战顾家，以我是否就无需像如今这般？旧梦如诗，云悠长。回忆似水流年堂，往事流转，心迷茫。繁华如梦中散场，多少眷恋难相。现下竟要我看你另嫁他人，你二人相处不过数日，你当真心悦于他吗？昨天我始终睡得不踏实，那些刺客竟然追着我来到了顾府。好在护院及时发现，这才有惊无险。二姐受惊了，无妨。不过我思来想去，怕这是有人蓄意为之，觉得是我故意买通了那些刺客，演了这一出戏。二姐何出此言？我将那些刺客抓住后，本来想今日带来与你一同商量对策，却不想在出门前被大哥拦下。有句话，我不知当不当说。弟媳如何看待三弟遇刺一事？你当真相信三弟只是图于盗匪？二姐，如今喜叔侄你和我，
如果你有什么话，不妨直说。三弟一向深居简出，那日为何忽然无故出城？我觉得不妥，便多处探访，这才发现，大哥并非那几日刚回京，他在父亲为你二人指婚后，就曾见过三弟。弟媳并不奇怪，看来是对此事早已知晓了。我念他是位可怜之人，便将他留在了霓裳庄。弟媳若是想见，这几日我便借量身之名将他带来。二姐既有怀疑，为何不禀明家主，或者报官？官府的人一早就定论了三弟伤于城外匪患，父亲此刻又哪能操心这些事？昨日我遇袭后甚是心悸。若那人是为顾家家主的位置，三弟与我都不会是最后一个。顾家家主的位置，大哥想坐，难道二姐就不想吗？大哥帮忙打理商铺多年，在表面上虽然颇受认可，但外人不知，顾家人谁会不知道玄机阁才是顾家最核心的部分？最终谁会成为新任家主，不还是要得到弟媳的支持？我知弟媳因三弟之事怀疑我，但如果是我，我是断不会以这种拙劣的方法杀人的。总有无数种方法可以杀人于无形，不是吗？比如用毒。弟媳何出此言？二姐素来深谙用毒之法，研制的毒药与解药都是千金难求。可是冷言便是中了一种奇毒，七窍流血，含笑而亡，倒像是二姐研制出来的笑九泉。看来那人是铁了心想将这脏水泼到我身上。主人，大少主闯入扶风阁，此刻正在三少主房间。大哥今日来此，所谓何事？来日大雪之后，我的身体也不大舒服。今日特意请了李郎中过来，也顺便帮你瞧瞧，希望三弟身体早日康健，也好安了我这个做大哥的心。那就多谢大哥了。脚步轻盈，虎口生气，此人与寻常郎中不同，倒像是习武之人。如何？与大少主所料不差，三少主救急心伤，还需仔细调养。
下去吧。是。这几日，朝廷已命人肃清城外匪患。三弟那日遇袭，不知对盗匪可还有印象？那日太混乱了，我也记不太清了。三弟自小随身的那枚玉佩，今日怎么不见你戴？估计是遭遇劫匪之时，遗失了。大少主，瑞王寻到了一幅名家字画，想与您共赏。听闻您在扶风阁，便直接过来了。您看，大哥好兴致啊！今日竟有空来我扶风阁。只是家主请来的郎中刚为朝夕看过病情，大哥携其他郎中前来，若传到家主的耳中，恐怕会惹闲言碎语，说大哥不信任家主找来的郎中呢。既然我的这份好意弟媳不愿领情，难免手不过事。怎么能让瑞王在外面候着呢？快请他进来。是。夫君，大哥，朝夕身体尚未康健，恕我们无法奉陪大哥雅兴，就不送。夫君的演技真是越发炉火纯青，真让人佩服。只是伤寒未愈罢了。确实是他。好好休息。主人，现在的顾家三少主确认常年病体，其他并没有任何异样。主人，东风已至。今日若有人来访，便说我身体不适，暂不见客。主人，你当真要去？自然。只是不知道我这位夫君，属下之前差人去探访过他的故居，此人关系简单，情况属实。主人是还有所顾虑？就是太简单，才会让人心生忧虑。怎么能让瑞王在外面候着呢？快请他进来。是。去查一查他与瑞王可有交集。是。玄清，再煮一碗驱寒汤药，送到他房中。是。难
难得赶上青雀和玄武两位老大出任务，兄弟们全喝酒去了，就在那当值，还得巡逻。行了，大家都不在，可别出什么乱子了。看看玄机阁里怎么了？这次弟子组越级当真精彩，这位后辈倒是很有前阁主的风采。看来这次的天子任务还是要你去处理了。时辰尚未到。玄机阁意在暗探，而不是杀人。想将消息完整带回，坚韧的意志往往比击败敌人更为重要。弟子组顾玉若，请见天子任务。快，给我整！主人，收到，别让他们跑了。你先去找他，他们我来。夫人，给我让开！大少主这是要做什么？做什么？府内出了刺客，我自然是为了三弟的安全。
刺客闯入，为了3弟的安全，还请配合搜查。3弟。 得罪了，大哥，何故苦苦相逼？只因我事事不争，便可随意拿捏，对吗？不，若说是因为安全，我路遇劫匪之事，大哥又在何处？是。 大哥并未寻我，却在家中设下灵堂，这份情谊，大哥，你要我如何偿还？此事我也只是道听途说。深夜我与夫人共眠，大哥明知我负伤，竟以此等理由夜闯我扶风阁，究竟意欲何为？大哥。 慢走不送。你怎么？你刚刚不必如此，随便找个理由打发他就好了。我先帮你上药。你刚刚不该与他对峙。朝夕性格温和。 不会与其他人起争执。好在，他并未怀疑。那该如何？兔子急了也咬人。一个男人哪怕性格再温和，若是连自己的夫人都护不住，夫人与3少主琴瑟和鸣，他就是这般护你的。时候也不早了，早点休息。今夜你就在这里休息吧，我怕他们再回来。 参见阁主。你应该知道，我为什么召你来。是。这2年，安排你在老大身边，任务该如何做，你没忘吧？没忘。这是这次的任务和你的身份，虽然只是弟子任务，但牵涉甚广。你的画技在弟子组算得上拔尖，就由你去完成吧。阁主定不辱命。去吧。他算个什么东西？这么不把我放在眼里？若不是他娘，
父亲怎么会下如此荒唐的命令？蜘蛛呢？遮主姑娘去后山了，应当是阁中有了新的任务。主人，下去吧。是。有新任务了。是。阁主命我收拾细软，明日动身。这次任务虽然可能会有危险，但完成之后，阁主定会有大赏。遮主也可以成为主人的助力。有危险？主人放心，我一定会顺利完成任务的。我看看，这里只有你我2人。放心，这件事情不会有第3个人知道。主人，这玄机阁的任务，你还知道谁是你的主子？遮主自然不敢忘记。自遮主成为主人的死士起，遮主的命都是主人的。这次再回玄机阁接下此任务，也是希望日后可以更好的帮助主人。既然如此，拿来。我记得在玄机阁中，化工甲等的人只有你和雨落。是。你去回复他们，这次的任务你不能接了。主人，你也知道，这次的任务很危险，我怎么能让你隐身犯险呢？怎么做，不用我教你了吧？醒了。夫人这是打算利用完就把我丢掉吗？谁说我打算用完就扔？夫君还要如何？
这样够吗？弟媳怎么来的这么快？你们慢慢来，我不急的。前几日不是说好了要给三弟和弟媳量制喜服，我这边带了人过来。去吧。是。婉娘，这位便是今日要量身的美人。你便是冷言的。回姑娘的话，小女子虽常伴冷言身旁，却对他的那些勾当并不是很了解。但是在出事的半月前，的确有一位黑衣男子前来买命。谁？大概在10日之前，那人在夜里丢下一袋银两，说是定金。我好像听他说是亥时，城外，事成之后，另一般。好。亥时，什么城外？当时我闻到了一股淡淡的清香，那味道是不同于市井乡野的，应该是为权贵之人特意调配的。因小女子深谙香道，所以我对那味道记忆颇深。后来是二小姐让我去辨识大少主的声音时，我发现大少主身上的味道竟与那夜的一模一样。大哥身上的香料确实是他特意调配出的，只他一人在用。这一点府上知道的人不少，弟媳自可去调查。三弟的事与大哥脱不了干系，只是不知父亲会如何处置大哥。亥时。冷言可有提前动手的习惯？提前恐生变故，若是丹主定好了时间，便不会更改。他说过的，这个是规矩，不会破坏。冷言回时，可有向你提起了什么？他的那些勾当，我自是不会参与的，也不会同他问起。不过我记得那日他的确回来的很晚，而且当时他嘴上骂骂咧咧地说到手的鸭子给飞了。他这个任务不是也没成吗？三少主不是也回来了吗？可有受伤？未曾。那日你们收下定金的银两，冷言遭灭口时，可有人收走？未曾。啊，不过我在回去取贴身衣物的时候，我发现了藏在门后的另外一袋银两。朝夕遇刺之事，恐怕另有其人。三弟并未习武，杀手未受伤而归也不无可能。侍卫回报，朝夕遇刺是在虚实，如若属实，冷言到时，恐怕朝夕已经。再则，若是大哥买凶后欲灭口，也当将银两拿回，才能完全洗脱嫌疑。但他偷偷来放下第2笔银两，说明他可能并不知道冷言失手。虚实，有趣。这么说来，大哥虽然买了凶，但有人提前动了手，此事大哥并不知道。如你所言，当日虚实出现的人又是谁？也或许这是大哥演的一出好戏，二姐以为呢？说不定是我呢。弟媳打算如何处理此事？既然朝夕平安归来，那此事便只是家事。今日是要来为弟媳量制喜服的，婉娘，夫人放心，不急。二姐送来的心意，
余落心底自然是感恩，只是我更好奇，你二人是如何相识，个中经过，从何得知？主上这几天怎么样？他们没有发现什么吧？上次在灯会上，我想去找你，可惜那个女侍卫一直跟着你。你调查清楚了，这顾朝夕当真不会武功。是，他自小身体孱弱，无法修习武功。主上为何这样问？既然顾朝夕不会武功，那顾朝生为何要试探我的功力？看来他们二人也并非同路人。冷言，是，这位顾家大少主心事真的很，竟然买凶去杀自己的三弟。所以，顾朝夕真的是他杀的？会不会那天您遇到的也是？缱绻之地，亲情也不过如此。主上，看来事情并非那么简单。你回宫里好生调查一下，那个人最近都在做些什么。是。还有，顾雨漏背后有一道刀伤，应该是1个月内的。好生调查清楚是何缘由。是。主上，您怀疑是他？夫君。夫人，你怎么来了？还不是怕梁一人毛手毛脚的。你身上还有伤，我不放心。我来吧。有劳了。应该的，夫人。原本我还担心二姐会查出你们尺寸的差异，看来是我多虑了。你们的尺寸相似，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差别的。这种小事都记得这么清楚，看来夫人与你的夫君当真是情投意合。夫君说笑了。前几日不是还说过要教你怎么下棋？既然现在无事，不如我们切磋几局可好？果然不是普通的小厮。主上，承让了。
是夫人棋艺高超，在下自愧不如。棋局，便是观其落子，可观其心。夫君的心思不在棋局之上，自有意藏拙相让。不知夫君有何忧虑？余洛可否分担一二？确有一事。愿闻其详。昨日大哥所说的玄机阁是为何？那夫人身上的伤，又是从何而来？不知夫君是以何身份相问？你既唤我一声夫君，你受伤，我又怎么可能置之不理？顾家常年走伤，难免波折。这点小伤算不得什么。那大哥昨夜是为何而来？我又如何得知？二姐呢？二姐今日因何而来？是否是信得过之人？若我说一切皆是为了三弟，弟媳可愿相信？主人，阁主有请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秘密，无论目的是否相同，既然同路，夫君还是莫要问得太过清楚。清风拂流萤斜阳，故乡深深岁月藏。青石板上映沧桑，落花飘零，轻微扬，思念绕心房，琴弦悠悠诉离殇。往昔故事心中放，多少眷恋难相忘。蓦然画卷忆过往，一笔皆思量，繁华如梦终散场。往昔故故事心中放。